Hello， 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圈圈，我是猫猫。今天呢，圈圈又不知道把我抓来干嘛了，我又非常不爽的脸，到底要干嘛？请问，今天我不是想要拍一些很白目的影片或耍白痴的影片，我今天呢想要拍的是一个专业的分享，在这里想要告诉大家，我们之后也会开始开烫发课程哦。就是其实线上很多老师都已经在做教育了，那也做得很专业。我们本身的话，其实之前都有就是接过很多课程，但从来没有就是某某跟圈圈一起开课。其实我们一直都有在各自去帮别人分享课程，然后做教育的部分，想要以拍影片的方式去公开。然后这一次的课程，我们想要做的是圈圈跟某某在现场跟你们分享，在现场如何去运作烫发的过程，所有的烫发流程啊，怎么去使用，就是想要跟大家分享，然后告诉你们，我们也是有在做一些线上的就是烫发的课程。然后如果就是喜欢我们的人看到这支影片，请问一下，你们订阅了吗？分享了吗？开启小铃铛啦！不用啦，就是如果想要上什么课的话，或者是有什么兴趣想要知道我们在现场都是做烫发比较多呢，还是染发比较多呢，还是现在趋势是什么呢，想要了解的都可以跟我们说。那我们今天主轴的话，其实就是有厂商就是找我们开课。那开课的话，烫发部分我一直在思考，很多线上的老师大家都会教云朵烫啊、木马烫啊、什么烫发啊，或者是有机烫发啊，或者是药水如何使用啊。有机烫发是有机吗？不是，是用有机的药水烫发，还有一些是你说的那个鸡吗？不是的鸡，不然是什么鸡？呵呵啊，公文我们今天是要做教育，不是要做白目。烫发的部分，过来这里，你在干扰我。我觉得烫发其实很好分享，但是如何烫出美感，我觉得还是要靠经验。我觉得美感是后天养成跟你先天拥有的。然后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在现场很快速的去烫完一颗头发，蓬度啊或者是所有的美感都有做到位，然后速度又是非常快的。啊，你想干嘛啦？我呢就是一个一朵绿叶。你戴绿帽？我没有戴绿帽。可是你很多绿色的帽子啊。不要再讲干话了。因为其实现在男生烫发也是一种趋势啊，很多消费者端开始就是绕沙龙去说，欸，我想要烫韩式发型，我想要烫鬓角压贴，我想要烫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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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然我之前也有拍很多支这种类似的影片，那从来没有就是在现场教过，从来没有开过这样的课程。今年我想要颠覆传统的去开了一堂课，就是男生跟女生一起开课，让底下的学员不管是女生的美感也好，剪裁也好，或者是男生的烫发要注意的技巧也好，大家都可以就是一起学习到。好像没有人这样开过课，这个叫做台语叫什么？蒙拉讲这个，你真的好台哦，台到底耶。但就是看你强还是我强啊。我觉得你应该会比我强吧，因为长得比我丑。谢谢。我们今天拍这支影片，就是想要告诉大家，就是今年我们 HOMO 会一起开始开烫发课。如果对就是我们这支影片有兴趣，也想要报名我们烫发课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粉丝团进行报名，或者是说你有兴趣，那我们就可以把详细的资讯告诉你哦。其实我们第一次一起开烫发课，也不知道是好是坏，但是我们会用心分享，告诉你一些小技巧，让你怎么样在现场，不管你是男生或是女生，你的客单都会很高。那个谁不知道跟我说的什么，他好像说我们第一堂课就已经有将近快要80个人报名了，哎，我以为只会有8个人，后面多一个零，我吓到嘞，好恐哦。其实有80几个人，我没有很多，有些老师啊，一开课就是全台巡回的。对啊，当然，我觉得我们这个就是这样而已。我原本预期真的只有8个人哎，我觉得80个人，我真的是压力很大，受宠若惊呐。我建议圈圈现在立刻马上去整形呐，调整一下他自己的脸蛋呐。我是靠手吃饭，不是靠脸吃饭，这没有说服力。你去做了什么，我都知道。屁啦，妈的，高贵啦，那还凶心呐。好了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